我们今天来处理一下一个跑步机异响的问题啊。其实异响它就3个点，后护脚这里这个点，后脚这里这个点，然后跑带的点，以及我们滚筒的。那后护脚这里的声音的话，我们就逆时针松一下对应的异响的这一边的后护脚，松一下。现在它声音已经没有了。松完过后，我们去另一边同样的逆时针松，给它松一点。那现在这个声音就去掉了。那第二种的话，就是我们的后脚这个位置，它这样会有响声的。那我们处理办法也很简单，我们关掉机器，在后脚这个位置，这里我们拿个东西给它垫一下。硬一点的纸张叠一下就行了，然后我们再把它打开。现在这第二个，我们第三个跑带的声音怎么处理呢？就是我们拿着我们的这个配件包里面的这个润滑油，在侧面机器的侧面，从这个缝上给它加油，往下让它流下去。流下去过后，我们开着机器，把我们的产品这个速度加到最大，让它运转1个小时以上，它的跑带的异响就会逐渐消散掉。这是3个异响的解决办法。